小贝，哎呀，那头有小鱼，我老早都晓得的，好多好多，可能孵化出去了嘛，都还是生的小鱼。那天我姐姐都看到那头有一个大鱼鱼，哎，啥子鱼宝宝？鱼宝宝啊，小鱼啊，那好的鱼吗？那好的小鱼鱼吗？哎。每天吃饭就要来我这儿走不到去。
姑娘们现在不忍心，不想吃饭，不想吃饭。妈妈还是裸体嘞，我吧。嘿嘿嘿，把这放了。哎，你老不吃那个乖？像个娃吗？要睡，娇娇来了呀。快睡。他妈妈去给他找到洗澡再睡，要得不？要不你去楼上睡吗？多留些。